年底新柔地铁通车后，单向1小时能运载1万人次。很多人打算坐这趟车去新山吃宵夜，但在第47和48号桥墩之间，你的一个无心之举可能决定了你会被新加坡鞭刑，还是被马来西亚警方带走。各位好，我是你们的政策讲解员。国会刚3读通过的法案里藏着大量越低族不知道的法律细节。在乌兰北站，马来西亚官员可以带警棍。列车上遇到突发事件，到底听谁的？有多少人以为在车上犯事一律归新加坡管？今天我们就来梳理这趟列车底层的法律逻辑。只要在新加坡生活过一段时间，塞车绝对是你对新马长堤最深的记忆。每逢长周末，从乌兰塞到新山3个小时起步是家常便饭。为了这1公里的海峡，越低族在车厢里耗费了大量时间。年底即将投入运作的新柔地铁车程只要5分钟，这不仅是交通工具的升级，更是新马双边关系的一次跨越。这5分钟顺畅体验的背后，两国政府付出了巨大的政治考量，核心在于一直通关。以前我们去新山是出境盖1次章，过桥后再入境盖1次章，现在所有手续在一个屋檐下搞定。在国际法上，这叫做管辖权的重叠与延伸。要在新加坡的领土上划出一块区域，让马来西亚官员执行马国法律，反之亦然。这触及的是敏感的国家主权边界。为了确保这5分钟的安全顺畅，新加坡国会刚3读通过了复杂的法律框架。接下来的内容，我们将带你看懂背后的运作规则。我们直接进入正题。在这列跨国地铁上，到底谁说了算？很多人理所当然地以为，只要列车驶出新加坡的乌兰北站，就算出国了。事实并非如此。新马两国这次为了新柔地铁定制了一套罕见且精密的动态管辖权系统。第一种情况是终点管辖原则。列车从新加坡出发开往新山，如果有个扒手在车厢里偷了钱包，或者2人因为抢座位打了起来，只要这列车没有停下并顺利抵达新山的5级查卡站，就算这个扒手是在刚出乌兰站下的手，这起案件的优先管辖权也会直接交由马来西亚处理，按马来西亚的法律侦办。反之亦然。从新山开往新加坡的列车上犯事，只要到了新加坡，就由新加坡警察接手，管辖权跟着列车的终点走。如果列车中途抛锚，坏在半路了呢？这就触发了第2套底层逻辑，也就是领土管辖原则。海面上的第47和第48号桥墩成了决定管辖权的分界线。往马来西亚行驶的列车，车头一旦越过了第47号桥墩，马来西亚全面接管。往新加坡行驶的列车，车头一旦过了第48号桥墩，新加坡全面接管。这是两国执法机构出警的红线。如果轨道上当时没有列车，比如有人趁夜色擅闯轨道，该听谁的？法案给出的答案是谁先到场谁负责。如果马来西亚拿到了优先管辖权，但新加坡内政部评估后认为由我国来调查更符合公众利益，新加坡有权要求马来西亚让岸。协议里写明了一事不再理原则，不可能出现你因为同一个行为在两国被双重提控的情况。这种在主权问题上展现出的互信，在双边合作中是少见的操作。列车上的事弄明白了，车站里的情况同样需要注意。列车上的动态管辖弄明白了，我们来看看车站内部的规定。一指通关意味着在新加坡的乌兰北站会有一块专门划给马来西亚的指定区域，在这个区域里只实行马来西亚的移民和检疫法律。在这里执勤的马来西亚官员，如果遇到旅客闹事或者强闯关卡，他们能直接逮捕吗？答案是不能逮捕，但能动武。法案规定，只有经过我国内政部长亲自批准的马来西亚官员才能合法来到新加坡执勤，他们可以佩戴手铐和警棍等束缚装备。如果在安检时遇到有人严重扰乱秩序或威胁公共安全，他们有权使用合理武力将违规者制服并拘留。他们在这里没有逮捕权，一旦扣留了嫌疑人或违禁物品，必须在合理的时间内尽快移交给新加坡的执法人员来正式逮捕。反过来说，
如果你在马来西亚官员执勤时动手打了他们，这在法律上等同于袭警，新加坡警方会直接按新加坡法律对你进行提控。接下来是一个可能让你吃亏的知识点：带电子烟去新山坐新柔地铁，在新加坡关卡被抓会被谁罚？你在新山的5级查卡站准备搭车回新加坡，进入新加坡关卡区域时，被我国海关查出身上藏有电子烟或违禁品。你可能以为新加坡海关会直接把你铐起来抓回新加坡判刑，事实并非如此，因为你当时双脚站立的土地依然是马来西亚的领土。新加坡官员在这个特定区域里不能直接按新加坡法律抓人，必须依法把你移交给马来西亚当局，按马来西亚的法律来处理。对于一般的非严重违禁品，新加坡官员通常只会让你自愿丢弃或者拒绝你入境。如果涉及毒品这种严重违法行为，马来西亚严苛的法律正在等着你。别以为进了新加坡的安检区就万事大吉，这道法律边界比你想象的要严格。除了实体空间里的执法权，这次法案还解决了一个现代社会核心但少人关注的痛点，也就是数据主权。你在新山5级查卡站刷护照、录指纹、过人脸识别，这些敏感的个人隐私数据到底算谁的？会不会被马来西亚获取？为了打消民众的顾虑，新加坡政府在这里制定了严格的数据保护机制。法案清晰地规定，新加坡官员在马来西亚执行公务时收集到的所有资料和数据，在法律上全部视作在新加坡国内收集。这些数据受新加坡法律的100%保护。所有安置在5级查卡新加坡区域内的服务器、电脑、文件和器材，都享有法律豁免权。马来西亚的法律也明确配合注明，这些属于新加坡的数字资产不能被扣押，不能被没收，不能被任何未经授权的机构侵犯。即使物理上这些机器放在柔佛州的土地上，在法理上它们就是新加坡领土的延伸。所有收集到的通关数据都不会在当地多做停留，而是会通过专属的隐蔽信道加密传输回新加坡本土的服务器。既然数据是按我国法律收集和保存的，万一发生资料外泄的情况，也会严格按照新加坡的法律体系来进行调查和追责。这种在异国建立数据管辖区的操作，展现了新加坡政府对国民隐私的保护，这也体现了新马两国在数字时代双边合作的互信程度。新柔地铁的意义远不止于此，从第47和48号桥墩的精准管辖权划分，到5级查卡站坚固的数据管辖区，新柔地铁绝不仅仅是一项单纯的交通基建工程，它是新马两国跨越历史包袱，在主权尊严与通关效率之间达成的政治共识。在这个逆全球化趋势加剧、国与国之间摩擦不断的世界里，新马两国通过精密务实的法律设计，向世界展示了务实外交与合作共赢。年底通车后，当你花5分钟跨越这片海峡时，承载你的不仅是高科技的列车，更是两国公务员与法律专家日夜博弈与妥协的成果。这里是专注新加坡政策速递与热点解析的频道，我是你身边的政策信息讲解员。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的政策解析，请点赞订阅。关于新柔地铁，你还有什么担忧或期待？欢迎在评论区留言。